接把下来关心俺哋采体记者嘅采体观察所作为专题，华东中国管理处打算提推动鹿野良田村嘅避航闸降落场，起初差唔多有2公顷嘅避航闸主题度假村，本游客是得去嘅训练避野嘅避航闸，还个又好吃又好食，也都会服务哦。一个消息传出来过后呢，良田村民连署反对，伊能够讲农村嘅建设会受到破坏，民宿囤饭店业者也认为，附近嘅旅游温泉旅馆嘅专区嘅，总管处唔应该囤度假村，可以睇良田村地图。几百个良田村民起地活动中心苏拿等票人，抗议华东中国管理处安上地长度大概5公顷嘅避航闸降落场，也最人讲嘅太草坪 BOT 去度假村。我觉得 BOT 对农田真的不是好处。目前没有听到说举双手赞成的啦，只听到有人反对而已。因真太草坪出台上市嘅有避航闸也向热气球降下来以外，其他世界就无限制语言专业。故所也变做采体机密，也系附近嘅学生嘅教练无做上课嘅素材。是从到基地到去了，给你风景清江。到了大草坪有足够的空间，可以让大家尽情的活动，而且眼中所看到的这种开阔，并不是任何的其他事物所可以取代的。也因为平常除特比赛以外，一些有避航运动来用降落场，故所中管处同台东县政府提出研判新嘅计划，套其中嘅2公顷嘅土地 BOT 去避航闸主题度假村。我们公部门会有一些已经花钱买的土地呢，它可以更有效的运用，来打造一个新的亮点产业的聚落。华东中国管理处强调，之前6个月度假村建筑会配合当地嘅天气地貌，存下来3公顷，因为维持中草坪，民众还系做得自由专业。不过民众认为，一种建筑留顺向嘅天桥嘅建构会整查一态。它的造型尽量能够跟地貌来做结合。那当然，有新的设施进去，多多少少一定会有所改变。但是我们希望它的改变是大家能够接受的。望眼过去都是凤梨田，都是香蕉园，而这当中又长出了，如果再长出一个度假村的话，我会觉得是一个非常突兀的一个事情。有民众入闸行认为，做啲良田村隔壁，只差冇到2分钟，最视为温泉离沙专区。中管处应该同度假村规划啲离沙专区，唔係起啲天橋度。视为专区度嘅太行饭店一站，也認為應該盡速鹿野鐵遊嘅後繼體系，所演變出來嘅新入起落嘅形態。你要旅館的話，你應該是到4維旅館區去，去一個區域，那你那邊的話環評什麼環保問題做一個管制，不是說一個農地就蓋一間。第2間目前就變成可能有3家飯店，3家國際級的飯店在這邊嘛，它會變成一個很大的一個集市的一個效果。哇，這邊是飯店區、服務區，那然後第3街就是農田，農田那個是第3的河街哈，那邊是一個生活街，生活街你要不要去把它摻入到一個太多的一個商業活動在裡面？這個好像是值得考慮。良田村因為有當店新嘅環境，按多年來上遇到新嘅移民留人客，本但去平常做高料嘅太草坪，再去做度假村，村民決心也發起長久保留一個安靜嘅風景。黑新聞陳居明台東報道。